火龙果了，火龙果晚上8点开花，火龙果的花是晚上8点开，隔天早上8点以后会谢掉了。你看授粉要在晚上，你看再取花粉了，用个杯子，用个笔，毛笔吧，敲那个公粉的花粉，收集的花粉再用笔沾一沾，涂在那个公花，母花。有花粉的是公花，然后要涂在母花的花柱上，这叫人工授粉。你看这个花还比较贵，还有花会枯萎以后，如果烂掉的话，会影响到果实，没有办法成功呢。所以有人要把那个花烂掉的花摘掉，在那个黄跟青、黄跟绿交接的地方上下左右轻轻的画刀，画一刀，不要把里面一条长长的像脐带的切到啊，让它转，把它拔掉，枯掉的花，又露出一条长长的像肚脐的，不能把它摘肚脐那一条，不能切到，不能感染，才不会烂掉果实。